变得更加的明显，尤其是这边是市区，一样发生了灾情。你可以看到呢，现在在民国路上这一间饭店外面的这个大棵的路树，刚刚下午接近4点钟的时候，因为突然有瞬间的这个强阵风，这整棵路树是直接倒在了路中间，而且呢，根据了解呢，这个路树倒下来的时候，压毁了旁边的这个变电箱，还有一台员工的机车，在倒下去的这个瞬间呢，是发出了这个爆炸的声响，而且呢，还有冒出火光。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访问，状况大概是怎么样啊？3点50分，一阵风很大，然后树就倒了。倒了之后，那个电箱就有冒火光。之前很多次的台风很大都没有倒过。好，可以看到，因为整棵路树完全倒塌了，可以想见当时的风力有多强。那么现在，因为这整棵路树是占据了一整个车道，所以呢，饭店员工也紧急通报，包括了工程人员跟清洁队已经来到现场，现在呢也在切除这棵路树，待会就会把它清除掉。不过可以看到呢，因为这个变电箱是已经完全的被压毁了，而且包括员工的他的机车呢是被夹在路树还有变电箱的中间，现在完全没有办法动弹。现在整条呢都已经拉起了封锁线，其实现场是非常的危险的，因为根据了解，他们说这个变电箱在爆炸的瞬间还有冒出这个火光哦，所以呢要提醒大家了，这个花莲地区呢到了晚上风雨还会越来越强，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小心防台。